我先生常说，台湾的庙宇文化虽然源自大陆，但经过了几百年的演变与发展，早已扎根于台湾社会，形成了独特的风貌。而大陆在这方面正慢慢恢复，重新认识到宗教文化不仅是精神寄托，更是历史与文化的传承。或许，这种文化的流动与传承正是两岸共同的财富。神明的庇佑跨越了地域与时间，连接着两岸的情感与文化。无论是台湾的庙宇烟火气，还是大陆逐渐复苏的传统祭典，都在提醒我们，守护这些文化遗产是我们共同的责任。而那份从历史传承下来的虔诚与敬意，正是最值得我们珍惜的精神力量。最后，不得不说，台湾庙宇的烟火气，既热闹又庄重，既虔诚又亲切。每当我看到庙会上的人们